呜、哦！哦，吓死我！那个，你就在这里，在我这个地方，一直按 F，你看到人就按 F 就好了。这边有一个人，你可以对着他点 F，可以吧？他会说话。啊，如果他走出来，你要跟我讲。走出来，你说走出大门吗？对，他会走出来。哦，那走出大门要怎么办？怎么办呢？怎么办？就跟我讲啊，你就跟我讲就好了，我就帮你处理了。然后你可以意跟我思讲，就然是后我们做我在网络。外面等就是了，是吧？对对对。有个金枪炮。很紧张，不用紧张。很紧张，趴好，趴满。对，很好。对你很好。快点，快点！对，趴下。哎，麦当劳欢乐送。人出来了。是人吗？你不要被他看到哦，你要闪哦。他有个问号，他变惊叹号之后，你就会被发现了。啊，没有，在那边我不知道干什么。Follow me。有一个出去了。Come with me。Come with me。他应该会走到我这边了，我到时候再甩他。不急，先料理这两个，没有人走过来。还有人吗？你在下面有人吗？楼上有人吗？楼上看到了。啊，我不知道重点在哪里。啊，楼上有一个。楼上有一个。下来。对，你可以看他走下来，你可以一直按 F 啦，你可以对着他按 F， 对，他就会有红色的，我就看得到。哦。我看得到，相对我就知道人在哪，我就可以去算几个。哦，所以才叫我。对，我才会叫你站外面。他这一关只有四个警察，你每一个警察就是看到就按，他会有红色的，这样我就知道他在哪里。哎，他红色不见了，快点！哎，这样我就可以帮你处理掉一些人。喂，喂，没事。嗯，走出来跟我讲。No, sorry, lads. I think I just need to go. 千万记得走出来跟我讲。嗯，我会这一关会有走出来的人，因为监视器在外面。我吃我一拳。赞赞，杀两个，还有两个，一个走下去，一个在这走上来。好，先杀这个走上来。走太快了，杀不到他。Sorry, my fault. I was trying to stand on my hands and I fell over. I'm stupid. Sorry. Sorry, fault. 我玩这个游戏就只会玩潜行的，孤狼比较适合打架。孤狼是打架控，我是潜行控，好像潜行的玩家，啊，他是这剩一个吗？啊，剩下一个警警卫，因为好像只有看到一个，对，只剩他一个而已。呜、哦、哇、哦，这个一字马开哦，哇塞！哇塞！啊死！太尴尬了，这个脚。你可以看一下我的时空画面。我不知
道，我看实况怕说会当我的电脑会当。啊，好，没关系，我决定把它留着让你看到它。那个人呢？啊，这什么表情？等一下，我看我看得到哎。警察呢？警察呢？哎，有个上来了，有个上来了。还好还好，我有注意到。来，麦当劳欢乐颂。No problem over here. Radio just must be acting up. 太好了，你要把声音关掉，因为这样声音我录得进去。哦。记得。来，那个，等一下，听我指挥哦。等一下哦，我先看一下周围。好了，我先关一下声音，因为他说不太。来听我指挥，不是我想指挥你，而是我必须这么做。哎，我看一下监视器怎样。就现在我知道这什么，我有没有听到的？我到了，来，等一下不能开枪。我说啊，我说开，才开好了。Stay still. 先你走到我这里来，走到这里来 ，here, come here， 嘿，我教你。我只会走，又不会。啊，这边本来会有站这个警卫，你这个警卫，嘿，这是首先要把他干掉的目标。哦。对，然后你把他干掉之后，他会有两个人走过来，这是我破这一关的顺序啊。然后我就把他绑在里面。然后之后我就往这里走，这里有人哦，小心一点哦，这里。啊，等一下可以杀他们，然后过来我这里 ，here。哦，这个女生就是这个腿开开的这个女生，是这一关的经理，她会掉钥匙卡，也就是说我现在身上的这个卡片，然后她的东西都不能打破，她打破会触发警报，然后。你可以先戴面具，我们下去 rush。戴面具。按 G 戴。现在要戴吗？按 G。对，然后不要攻击哦，先不要攻击哦。我说能打才能打。来，下去。来，好，全部一直按，一直按 E。哎，一直按 F。F 一直按 F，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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他们趴下，一直按 F， 让他们趴下。他们没有他没有趴下，都要让他们趴下啊。Get fucking down, man! Don't move. Down on the ground. Hey, what's up with the itching trigger finger? On the ground. 趴下，让他趴下，然后按一可以绑就绑。Down. Stay put. 看，看。哦，好乱，好乱，好难攻的。Stay down, all of you. 可以绑就绑，不能绑的全杀掉。Don't you understand, man?好了，你可以把玻璃打破了，然后先看，对，先看一下这个，哪一个？墙壁上这个，啊，这一关我的钥匙卡不见了，有看到吗？但是这一关没有啦，我你看你自己的角色右边，刚刚我有个钥匙卡了，你要把先把钥匙卡插这个。那、啊、我可以先简单教你，然后现在就是打破它，一直按 F， 把东西拿走。嘿，啊，拿到像这种大的，你就要按住，嘿，然后把珠宝丢在外面，像这样，有看到吗？一直按 F。啊，我忘记了，调音器。我按到了，啊。没关系。来，把快去找所有的金探号，把他们通通杀掉。金探号，我最。炮枪哎，真会跑！哦，这里，到了，杀掉了，好，是要把你射杀掉还是？对，把他们杀掉，好，回去包搬包裹吧，走。哦。啊，忘记了。那一直就是随着我走上来的。回去搬我刚刚说的那个。啊，我要努力。
忘记跟你讲要代销引擎。代销引擎。两个。那你要打这个。就是一直按，你就直接射就好了，把那个东西打破，按住 ，F 要按住哦。那个大的要把 F 按住，按住，对，按到它拿起来。嗯、然后你现在，你看一下你自己的角色在下面，你会看到有一个手提袋，这个就是你拿出的东西。然后走到这里，你会看到这一袋。来看我，看我这里，看我，把它丢到车子上，有看到吗？你先丢在那里就好了，丢在我刚刚丢的那个地方。丢，按 G。我忘记哪一个键。按 G。按 G。哎，对，然后再去拿。哦。没杀到，对，然后重复这些动作，就是把这边的所有包裹都清完。啊，它肘击是要怎么用？一，它会就是用，就是近战攻击。哦。然后你用近战武器也可以用。前面有一个牙刷的拯救，然后那个小贤记得袋子要先丢掉才能再装哦。哦。你先把袋子拿去丢掉吧，放在那里。那你丢掉之后才能再放。啊，你可以抬高一点，抬高一点它丢的比较远，就是抛物线的概念。对。没有了，来这边还有，一样就是重复这些动作。一定是没有看过，你要一袋一袋搬，你不能连续带两袋，你要先拿去丢。对对对，抛物线。好，来进来一下吧，来，你有看到这里的电脑吗？这种，这个，它按掉了，打坏它了。然后这边可以按 F， 它会打开，里面会有钱，你按 F 可以拿。哦，那张，对，那边有一个，你给你，左边你屁屁，你屁股后面这台，对，哎，那按 F 交给你。那这里再我一直找不到。没关系。嗯这一关是所有玩家在刚开始要洗钱是最快的，因为它是零等，也可以自己完成六星的，所以它没有那么难。F 就连带，它就会弹弹死掉。我发现到我们班是排的。来，那个你带。真的，我找完了，我他妈神！把所有袋子通通清光。玩久了就觉得还好了，就没有刚开始那么紧张。我一看就点赞，按键是不是很难记住？玩久了就习惯了，按键要记住是看时间型，跟你上手的速度。上手很慢的关。来，帮我把袋子通通拿过去，放在车上。你进来了吗？没了没了，总共有14袋。就直接搬吧，像我这样把它丢过去，你可以跳起来丢，它丢会比较远。然后你知道吗 ？Shift 是跑步哦。Shift 是跑步。有些背的东西它可以跑步，有些东西它不行。聊，上麦聊一聊。什么东西？你要对着，你要对着麦讲话，你的声音不太清楚。我不能要，我还是打不掉，该怎么办？啊，你要把东西丢掉、啊，你要按 G 啊，你要对着车子的按 G 就出去啊。你东西还背着，你知道吗？你没有兵板就把它丢走。我不知道有没有丢到。你可以看一下你的角色，你现在看一下你的角色。对对对对，你看你拿这个东西，然后你看一下你的角色，按 F， 按住。嘿，你看一下你的角色上面会有个袋子，有看到吗？然后你把按 G 丢掉。有是吗？对，有个手提袋，它不见了，就代表它把它丢掉了。然后这边搬一搬吧，还有一些，它是额外的钱。搬一下，我去看一下东西，又坏了。修理，欠修理，很奇妙，严重闪光，暗淡的看不清楚，放弃。闪光？不是，换角色。哎，那教你玩个好玩的。哎，过来一下，过来一下。不习惯了。你站在那条街，好，不要动，停停停。哎，我丢过去。然后你要看到 F 的时候，马上按哦，按，你有接到？再一次，你要看到 F 的时候，马上按 F 哦。来看我，看我，看我，哎，看我，看我，按，啊，没按到。来换你，换你，换你丢给我，丢一个抛物线给我。F， 按 F。袋子在地，你的脚下、啊，你转了一圈没有看到。你说真的，然后瞄上面，你对着我瞄我的头，然后丢给我。好，这样。按 G， 按。不好意思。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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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超过我的头，丢高一点，这样子。可以啊。为什么接不到？来，丢给我，丢给我，我接。这样。
那再来一次，接着，哼，哎，差一点、啊、，F， 在你屁股后面，啊，完蛋了，那因为是丢，有没有接住了？哎，没错，来换你，要按住哦，你要看到是 F， 要按住在你屁股后面。好难，好难按哦！哎，看到，再次，你要对着我，你要对着我，你都丢旁边，我怎么接？在你屁股后面。不是啊，因为我对着你，然后为什么丢出来是旁边？你要按住，你要按住，你要对准，你要按右键，你可以瞄准我，然后往上瞄。丢，太远了、啊。你为什么都丢歪的？为什么是歪？我不知道。为什么？为什么？欸、超缓慢的。你真的每次转过去捡都超级缓慢的。啊！有接？为什么没接到？我傻了。来，欢迎。现在这样一直丢的意思哦。哎呦，真好难丢。哎、欸，接住了。我接住了。第一次。哇，真的哎，第一次。那丢给我，丢给我，丢给我。啊！丢！啊！讲错了。我这是手残，不好意思。你看到一双好不好？好。有。哎，你到那个跑路的那个地方，你看到吗？对对对对对，在车子，车子，你可以跳进去。来看我，看我，看我。Listen。哎，我先跳进去，都在里面。来换你。要蹲，要蹲，要蹲下，蹲下，蹲下，按 control。对对对。其实站在框框里面就可以了，框框里面就可以了。我发现我真的是手残，我觉得把你捡起来，太有趣了，太有趣了。我是捡不起来，一直按错。太有趣了。速浮球面具，我总觉得我下次在玩的时候应该就忘了一看。